張柏芝近日被前經理人余玉卿及其公司入稟高等法院，指佢收取超過4000萬預支片酬之後，未有履行多部電影同經理人合約，被索償至少1276萬港元，以及要求交代相關收入賬目。案件日前喺高等法院開審，雙方就合約性質、金錢往來以及合作關係展開激烈攻防。案件喺12月8號續審，張柏芝朝早約8點半抵達高等法院。庭上，原訴人代表大律師就張柏芝兩份法庭聲明文件內容有差別展開盤問。小時候只有過年才能吃到的牛軋糖，終於被我找到了，精選優質乳粉和花生製作而成，吃起來 Q 彈有嚼勁，一口咬下去，滿滿的堅果香混合着奶香，越嚼越香。現在購買500克只需9塊9哦。張柏芝面對原訴人大律師嘅追擊，情緒顯得激動，多番語氣強硬，回答唔記得。期間，張柏芝更不時反駁對方提問，有時更出現答非所問嘅情況。法官要出口制止，要求張柏芝專心聽清楚對方提問，更明確指示佢唔需要反問。大律師問會唔會同意，佢只需要回答同意或不同意。張柏芝回答明白。就合約問題上，張柏芝多次強調，所有關於合約問題事宜都係由佢嘅私人助手兼經理人周正儀處理。原訴人大律師就案中嘅細節重複提問，張柏芝最終控制唔到情緒，聲淚俱下大聲叫喊，話我2日冇瞓過覺，對我好唔公平，後面啲媒體有壓力，所有嘢都係假嘅。